真干这一边，认真的学啊，依照最高指导原则敬业三福啊，敬业三福第一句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啊，这两句我把它落实在弟子规，弟子规做到了，孝亲尊师就做到了，根就有了啊，慈心不杀，因果教育，不能杀生啊，杀生要偿命啊，欠债要还钱啊，啊，杀生是不仁啊，偷盗是不义啊，啊，孔子主张成人，孟子主张取义，啊，中国传统的这个文化就用这两个字做代表，仁义。啊，佛法没离开仁义啊，幕后修十善业，十善业道，所以敬业三福第一句就是儒释道三个根。啊，你不能把儒释道三个根落实，真正去做好，三福头一个没有，第一个没有，第二、第三当然没有。啊，那问题严重了。敬业三福没有，你修行，修行到最后，那就是慈云灌顶法师所说的，他讲念佛人一百种果报，第一个是阿鼻地狱。你是假的，你不是真的啊，真是从根本修啊，你把根丢掉了，再好看那是花瓶里面插的花，没根，你不会结果。你说这都重要啊，我年岁大了，给诸位说，住世不会长久，我老早就想走了啊，你们不珍惜的话，以后没人给你讲了。啊，真干来得及。啊，十年的时间，可以把极乐世界建立在此地。你们愿不愿意干？